真棒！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叶发迪。真厉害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啊？你不知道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简睡。你咋这么帅啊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小迪了。很可爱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怎么妈妈的？哇，说的好厉害啊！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比亚丽。哎，你也说的很好。我叫迪丽塔巴奇。哎，真棒！我还没问呢，他就说出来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米太白。你叫生日牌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迪丽。你叫古里格娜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小日。哇，迪兰人也说的很好啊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哪子？哪子啦？额头上妈妈给你弄的吗？真漂亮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叫公主妈。叫古丽兹巴。古丽兹巴也声音很漂亮，很亮啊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给三妹。妈呀，说的真好。什么名字啊？汤姆。如斯泰姆今天来的月10啊，下次来早一点好不好？好。别的小朋友牛奶喝完了，你还在喝啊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说我要迪丽夏提，不说吗？